被称，我每一次听熊猫的故事，我都觉得我真的要为他们呼吁。就是有妈熊猫，你知道为什么被称为贵族吗？就是天天的血统是高贵的，为什么叫它王子吗？啊，就是因为它的毛色非常的稀有和珍贵。啊，永巴熊猫身上的这种黑色的斑点在数量和形状上是非常特殊的，具有较浓的这种红色和棕色的这个斑块，非常的罕见。永巴熊猫生活在这个自然资源丰富、气候宜人的这个环境当中，这个就是在它身上是具有啊这个很珍贵的这样一个这个品质。那么我们讲一讲这个永巴熊猫。永巴熊猫是1983年。在四川宝兴啊，某些人捕获的，不要说救助人家，就对外说是救助，其实都是偷回来的啊。你包括那个什么七仔呀啊，说是救助，不是这样的，都是捕获的。我是觉得很难受，繁育能力，你想想永巴妈妈受了多少罪，6年生了11子，存活8子，有一胎破纪录3胞胎。但是尽管我们经常讲说这个，你看得到说永巴妈妈是一个功勋大熊猫，但是其实永巴晚年过得并不好，他年龄大不适合生育了的永巴那个时候没有价值了啊，在2004年就被送到哪里呢，深圳野生动物园养老。可是永巴在那个你这个深野，我到现在我都讨厌深野，就是那些很多水军去那个深野啊，去维护他，我非常讨厌。因为为什么？我知道他的黑历史，他不但居住环境糟糕，连食物也被限制，还要为这个动物园赚钱。其实现在我们有好多动物园都是这样，身体呢出现了这个严重的腹水，没人管，要以游客合影一次才能换取一小块苹果，而动物园呢向游客收取10块钱一次，啊，特别令人心寒。这个事情被曝光以后呢，2009年永巴被接回四川，才算过上了一段像样的这个日子，啊，直到什么呢？2011年去世。然而，这个并没有结束，他的儿女们却厄运不断，可谓是苦难深重。我们讲的就是永巴家族的厄运。女儿呢，就是那个锦竹，在2017年的野培当中死亡，死因不明。啊，所以你看很搞笑，就是把野生大熊猫抓回来，啊，又要把圈养的熊猫拿出去野培，对不对？纯粹去送死。就二儿子国庆呢，2007年就死于上海野生动物园，啊，死因是肠梗阻。你想想，研究这么多年，我们很多熊猫死于肠梗阻，就你平常你也体检的呀，对吧？你对外宣称你体检了，但是既看不到这个体检数据。也看不到其他的，反正就是最后死因肠梗阻，很多熊猫都这样。他的小儿子龙腾和龙飞，龙腾呢就是在沈阳的冰川动物园用错药物，导致全身脱毛，只能生活在一间无菌室当中，不能外出，至今生死不详啊，并且连这个谱系号都没有，都没了啊，这个谱系号都给别人弄没了，你想想想掩盖什么。龙飞呢则是在2008年的时候来到福州动物园，在这里面就开始他这个悲惨的生活，成为功勋熊猫巴斯的移动血库。我觉得最难受的一个视频里面，就是给这个我们龙飞给那个巴斯输完血以后，就像一块破布一样丢在那儿，根本就没有人管啊，被抽血近10年，18年就死于缺血性的心肌炎。然后呢，这个永巴家族是一个充满悲惨的一个熊猫家族，圈养大熊猫的悲惨厄运在这个家族里面体现的淋漓尽致。可能有些人发现，就是永巴的大儿子，他就是我们的主角，就是华顿的美香的老公，大熊猫小奇迹的爸爸天天。这他的母亲和兄弟姐妹都死光了，也算是有功一族了，永巴就只生下这么一个儿子。那个北京动物园的谷谷啊，谷谷是盼盼的儿子啊，那么他其实也是这个天天的兄弟啊，他只是不这个同一父亲不同母亲。所以我们说呼吁这个天天去北洞也是有道理的，我们希望他假如说能够在北洞的话，你想想这个美香啊，小奇迹跟蒙兰也可以怎么样
因为小奇迹也很会整活，我们小奇迹是很聪明的，我们不希望我们的熊猫就是包括小奇迹啊再受这样的苦。关于永巴，我每一次听熊猫的故事我都觉得我真的要为他们呼吁。